大家好呀！2月16号晚上9点钟啊，告诉大家一个消息啊，太恐怖了！刚才这里阳台掉下来了，你看嘛，那个月牙形的都收走了，围了个警戒线，走路要小心啊，风很大。对，你不要走那儿，阳台掉下来了，靠边儿，阳台掉下来了，你看嘛，这拉了警戒线，大家看它这边，你看这个底子都没有了，你看这边它是有底子的，对不对？就是这栋大厦，它地址是在邦尼街和这个 Cherry Avenue 这里啊。你看这有黄色警戒线，吓不吓人？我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地下的全部是渣渣啊，所以朋友们一定要小心啊，真的。这两天风大，你看嘛，一地的这个砖头警戒线啊拉起来的。今天风比较大，因为下了一天的雨嘛。像它这个楼房其实阳台掉下来了嘛，楼上的你看，它这个房子还比较新的哈，但是它这个你看，是不是朋友们仔细看这个，你看是不是没有底子了？这是个月牙形的，你看旁边人家都有底子的，是不是？就是掉了嘛，这个很吓人呢，好险没有砸到人啊！阿弥陀佛啊，真是上帝加菩萨保佑啊！我刚才本来我刚刚掉下来的时候，有人就告诉我了。但是我那朋友吧，他不专业，他也没有说顺手拍一张照。我原来又在家里干点家务，我说等一下出来，结果人家都把渣渣都收走了哈。我想着明天早上来拍，明天早上人家这个渣渣都扫干净了啊。所以现在在这儿外面给大家念几句经啊，就念一下。恐怖啊！你说真的，这要走个人真的就完了，真的太恐怖了。这个物业肯定也吓坏了，肯定明天就要看这个阳台怎么弄哈。刚才2楼都有个人撑出脑袋啊，在那望外面，可能就是2楼开的灯的，是不是他们家的？应该不是吧，应该是3楼的阳台啊，搞不清楚啊。大家看嘛，你看它阳台底子都没了，哎呀，真是吓死了。有的人还走下面，不过应该没事了啊。就给大家报告这个事情啊，出门小心啊，这几天月黑风高的啊，你看是不是阳台的残渣渣？大家好，2月17号了早上，今天风也很大，朋友们，新泽西有的地方都停电了啊！我朋友打电话告诉我的，你看昨天我又来到昨天晚上那个阳台掉下来的地方啊，给大家再拍一下，因为昨天太黑了嘛哈，往上看，你看它这个阳台都陷那个龙骨钢筋架了，是不是掉下来了？很危险啊！洗得好，昨天晚上没砸到人，我跟你说，砸下来了，大祸呀，大祸！所以昨天晚上这里都弄了警戒线了，你看。阳台的底部啊，走过来给你看一下它这个半圆形阳台，原来应该是什么样子？对，你看这边那个底子下面，它那个阳台是满的啊。真是阿弥陀佛啊！我是信佛的，就是掉阳台这个楼下它有一间小寺庙啊，我觉得是那个寺庙保佑了众生啊。所以真的念一句阿弥陀佛啊！真的，昨天晚上没砸到人，砸到人真的很大件事了，朋友们，你们看那个阳台底子，哎呀，真的吓死人了。哎，我一走过来啊，这里有个公车站，这里丢了几包麦片，就没人要了吗？好好端端的，可能坐那个公车然后忘了，这要谁捡到的话，可以拿去喂鸽子哈，因为这个遗留的食物你也不确定有没有问题啊。当然我不是说人家放的有下毒的这里啊，但是你也不敢捡回去吃，你说是不是？也不敢拿去给人吃，万一有毛病了哈。所以这个喂鸽子还行，因为它是完整包装的嘛，对不对？这个食物就是离开了的话，就是大家还是小心啊，我也不好给他拿走，万一人家一会儿想起来要回来拿，是吧？你看今天这个风多大，呼呼的吹呀，朋友们。有点冷啊，今天零下6摄氏度啊！把刚才我一个朋友给我的水果，我把它拿来供一下菩萨啊，阿弥陀佛。好，谢谢刚才给我这个水果的朋友啊，祝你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风太大了，走到中美超市这里，哎呦，这里有个冰箱不要了啊，不要的还是垃圾啊，应该是垃圾吧，它和垃圾桶摆在一起啊，应该是坏掉还是好的，不清楚啊。谁有需要可以过来拿。我看一下后面呢，后面都是完好无损的啊。但是要的话要尽快来拿，如果淋雨了就麻烦了哈。
就报废了，就在那个成龙补习班对面，中美超市这里啊，巴克利大街，垃圾桶旁边。哇，一大早摆地摊的都开始了啊！这是卖的二手的屉锅、锅盖，二手的衣服、裤子、毛衣。哇，这还有一个电动麻将桌啊！这麻将桌看着不错啊，写了个价格啊，690啊。不知道纽约打麻将的朋友多不多啊？我们四川人的话，从小就会打麻将啊。扯冷就割，然后还有血战到底啊！哇，今天是晴空万里啊！昨天唐人街游行啊，像下大雨啊，瓢泼大雨。哇，那些游行的人啊，被淋惨了啊，但是精神啊，太可嘉了啊！这个水带财嘛啊，所以说昨天华人朋友啊，那点风雨算什么，对不对？今天特别冷啊，每个人都把帽子戴着了。啊，你看这个风吹的，哇，手机都拿不稳了。呼呼的，现在准备去曼哈顿了啊！走到长江超市这里，长江超市的榴莲啊，2块9毛9一磅啊，正宗的泰国榴莲啊，老板在这里现杀。一个榴莲还是挺便宜的，买一个就10几块钱啊，还是不错的。长江超市水果很货真价实，你看这个橘子1块9毛9一磅，所以说生意很好，对不对？哇，现在还有这个荔枝卖啊，6块9毛9一磅。永远的长江超市啊！现在准备坐地铁了。今天曼哈顿很多抗议啊，我忘了给大家说啊，这几天很多抗议。那个特斯拉的老板马斯克的，纽约也有，就是在他卖车那里啊，4S店门口抗议。哪天我去给大家拍一下。哇，不行了！今天那个纽约曼哈顿华盛顿广场也有抗议，是反对特朗普的。觉得特朗普已经把美国变成法西斯了啊！大家感兴趣可以去啊，是下午1点还是2点啊？我还不知道今天去不去啊，因为拍了游行，看的人不多啊，去一趟也挺麻烦的。反正我是经常拍游行啊，但是就是说我去拍游行，不见得我是去拍了我就是反对谁，我去拍了我就是支持谁哈，这是错误的哈。要那样的话，我早就把牢底都坐穿了啊，真的。所以说有时候我都不敢去拍一些游行啊，就给我安个什么莫须有的罪名了，是不是？因为想害我的人也很多的啊，我知道啊，非常多啊，在国内啊，很多想害我的人啊，每天都在找我小辫子啊，想把我搞得倾家荡产啊。但是呢，很可惜啊，我是个穷光蛋哈，真正的无产阶级啊，所以说让这些恨我的人哈，还有一些嫉妒我的人啊，让你们失望了，真对不起啊。我会努力的啊，多赚点钱。我真的是无产阶级，家里的房子有啊，是爸爸妈妈的啊。有本事的话呢，可以在国内啊，去把我爸妈赶出来啊。哎呀，我国内有些朋友吧啊，就是每天在那妒忌我哈，都气得都要快疯掉了啊。我昨天国内的同学打电话给我说啊，那个人已经处于半疯癫状态了啊，每天就在那家里啊，恨得我咬牙切齿的啊。哎呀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劝他了。你做好自己，不要去盯着别人，对不对？你怎么老跟我比呢？我都是无产阶级了，你还跟我比？哎呀，那你真是看得起我呀！你应该去跟马云比啊，对不对？跟特斯拉老板比，是不是？跟特朗普比啊，对不对？他们又有钱又有才。哎呀，我真是服了这些人哈，就是喜欢妒忌、嫉妒、憎恨身边的人啊，嫉妒你的亲戚啊、朋友哈。我说的是国内的啊。请大家不要对号入座哈，有些人喜欢搬弄是非啊。如果你硬要对号入座，那我也没办法啊，把你气死了，我不负责任哈。现在坐地铁了，去曼哈顿了啊。